休假期间呢，来做这个类似泥作的积沙池。因为油漆跟泥作比较不一样的是，泥作在施工现场会有很多的砂石，这些砂石如果没有用积沙池去沉淀的话，它就会很容易跑进屋主的排水系统。那油漆比较需要避免的是在洗工具的时候，脏水会喷溅，透过开关阀可以把水导进想要去排放的地方，也可以维持暗场的整洁。来试看看吧。